哎，这不是田涛吗？网友问你怎么学高攀啊？学高攀很简单，来扫码。扫码扫码扫。好了，赚好钱了。来吧，来教你一个啊！我操，你就穿拖鞋？有鞋就行，光脚都行。我今天算了，还穿拖鞋吧。高攀。怎么样？这还举一个，简不简单？今天正好有个机会，所以说在这里给大家录一期翻您的教学。学习之前呢，首先要做好的就是做好准备活动，一个是肘关节还有踝关节髋关节的准备活动一定要活动开。那么我现在带大家做几个简单的准备活动，训练前会把一些准备活动活动开，活动开完了之后，比如说肩肘还有一些牵拉还有一些压，然后自己主动的话就是去压肩，把那个肩的活动度把它打开。完了之后还有这个踝关节，因为翻拧的话，如果你的踝关节角度到不了位的话，你的翻拧也会做不好。所以说踝关节有很多种压的方式，就最简单的就是顶着墙根或者说一些架子的根上，然后往前压，让这个脚那个踝关节会松一些，然后蹲下去的话，它会角度会做得好一些。然后接下一个教大家压肘，这个肘关节如果说活动度不够的话，它出肘也是很慢，也是出不来的。可能大家在那个我的一些视频里面就见过，但是我对着这个墙去做这个动作，其实就是肘关节靠着墙上，然后去牵到这一块，感觉自己感觉拉开了就差不多就可以了。大概活动前也就这几个活动，然后下面我们进入主题。其实翻拧很简单，它就是用力的步骤，要把它做对的话，你就会发现它并没有你想象中复杂。很多人就觉得翻拧很难。其实从你起名开始，每一步都很步骤不能错。比如说我们现在做第一步，第一步的话就是架子，架子做好之后，摆个适合自己用力的一个架子，靠腿站，这是第一步，不能靠手拿，是靠腿站，腰憋紧，靠腿力往上走。这个时候手臂是要必须要完全放松，当然你重量太大的话，你可能会有一点用力，但是只能是有一点用力，不能一起名这个手就这么去拿，这么拿的话反应做不了。这是第一步，然后我们刚才已经说了起名的第一步骤，腰背是收紧的，然后手臂是吊直的。在了翻脸的时候，你那个角度，这个膝关节这个角度，还有翻脸这个角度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可能有的人拉快了，成这样了，或者有的屁股起快了，还没看成这样了，这个角度都不对，都是不对的。它因为没有一个向上抛的一个角度了。所以说大家在看视频的时候，一定要像那个视频里面去大概模仿，因为每个人的身体结构不一样，它不是完全是一个死板的动作，所以说大家只能要去找一个适合自己的角度，这个很关键。因为我不能说每个人都像我这样，因为身体比例不一样，我之前也说过。然后我们刚才说了带到发力点，发力点到发力点之后是往上抛，屁股是往上顶，而不是说往前，或者说用手去拿，这个时候手是放松的，先蹬腿，蹬完腿之后，这个力量会把杠铃往上抛，这个时候你手不能用很大的劲，因为你用劲的话，你限制一个向上抛的一个速度，你必须是靠腿先蹬上来，你借着这个惯性，然后去耸肩提走，而且不是用小臂去拿，一定要是耸肩提走，这个大概是个这样的。这个地方做完之后，下一步是转肘去撑。这个棍子太轻了，可能它做出不来。但是杠铃的话，就是带完之后一次性到位。然后现在我用20公斤给大家做一个示范，因为我这个
这真没活动开，然后所以说动作可能做的不是特别清晰哈。把你握好，放到自己合适自己的位置，然后起灵，按我说的这个角度，自己去找这个角度，一定要去自己找，不是去模仿，是自己找。杠铃到翻点，就这个位置翻点，然后蹬腿，蹬腿到这个平，转走，一定要贴身，一定要贴身。他如果不贴身的话，杠铃抛出去的话，最慢，贴身，他才是最快的。哎呀，好累。我们现在清晰的把动作分为三步，第一步。预备，这叫一，我们把它分成三步做。一是摆好架子，一，二是发翻点，三是发力，这发力，四转肘撑，转肘接，分为四步，哎呦，分为四步，哎，到时候把这个大家自己整理一下，然后其实很简单，哇，这个教学不简单了，好累。